学博士当街一整，分文不取，药到病除。疯了，这都是吴医生，我们这边有没有神医？什么一旦大症都能治？快！思虑过重，以致气血淤堵，没什么大事儿，我给您开个方子，您照方子服药就好。应该机，大小姐，快跟我回去继承亿万家产了！来，大小姐，你等等，对。好了，快跑车了不起啊，你看你把我们车子撞成够吗？不要这么放纵。对呀、啊、慢走啊，注意安全啊。赵谦，敢拦我？你听我解释，我信不信我让我爸把你发配到南非，和老虎睡在一起？哎，别！小姐，夫人可是再三叮嘱我，一定要把你带回去和叶氏的掌门人订婚。你不跟我回去的话，我也没法交差啊。我的婚姻我自己做主，别说什么叶氏掌门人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不嫁。口气不小，真当没人治得了你？这么来了，堂堂九州大国首富之女，居然找了个穷小子当女婿，你说我能不来吗？浩博和别的男人不一样，他不知道我是首富千金，况且他今天还约了我去民政局，肯定是要跟我求婚。况且什么？况且，哎，爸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夫人，我去追。算了，双双被我保护的太好了。心思太单纯，结婚的事不能马虎。叶氏的叶景琛是我千挑万选的女婿人选，家世德行都是上乘，和双双倒是良配。夫人，但是叶总他从没有在公开场合露过脸，外边有谣传说他相貌丑陋，见不得人。我说过我不会连累你，无奈。大小姐可是九州首富千金，这婚事容不得你拒绝。好，您不要后悔。叶总，您让我找的人找到了，这是他的资料，姓吴，现在在民政局门口等着。开车去民政局。今天是我和浩博订了三周年纪念日，他向我求婚，我签他价值10亿的叶氏合同。真好，一会儿我就告诉他我的真实身份。吴小姐，你是？自我介绍一下，牛津商学院博士毕业，27岁。我是。不行，还不能暴露身份。如果他知道我是叶氏掌门人，会被下毒的。更何况。他要替我挡的可是九州首富吴家大小姐，目前暂无工作。你不介绍一下吗？啊，我叫吴双，今年26岁。哇，我是著名神医双明，又是九州首富吴家未来掌门人，我该怎么介绍呢？累了，我没必要了解这么多，赶时间，去登记结婚吧。结婚？什么结婚？我们不是约定好假结婚，为期一年吗？先生，别认错人了吧？我可是有未婚夫的。不好意思，认错人了。你给我找的契约结婚对象吴小姐，怎么还没到？浩博，终于来了，但是。
他是谁？这是我未婚妻，我们今天是来结婚的。现在跟你说一下，林飞。你不是要和我领证吗？别痴心妄想，你就是个三流穷医生，我怎么可能娶你？我已经帮浩博拿下了价值100亿的合同，浩博现在是叶氏集团钦点的合作伙伴，以后啊，哪怕成为九州的首富也不足为奇。你也不照照镜子，小品你配？浩博，叶氏的合同其实是……闭嘴！无双，从今往后，你我之间再无任何，麻烦以后叫我段总。段总，浩博可是身家过亿的总裁，就你一个小医生，也配叫他？我几亿身家，就敢这么侮辱人？不，你就像一个狗皮膏药一样对我死缠烂打，你赶快死心吧！不要找也是找像依依这种出身高贵的大小姐，你这种货色，看都不会看一眼。段浩博，我本是怕你自卑才隐瞒身份，暗中帮你获取资源，甚至帮你拿下和叶家的合同，你居然背叛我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谁？你就是一个摆地摊给老人看病的骗子。你该不会想说，因为你姓吴，你就是九州首富吴家的千金了吧？就是九州首富吴家的千金，笑死人了！你个骗子还敢说自己是九州首富之女？浩博的合同可是靠着我叶家大小姐身份拿下的，关你屁事！就凭你也配？他不配，你配？穿给你穿什么玩意？哪有正常人在大街上穿个婚纱的？你有哪点能比得上依依啊？至少我不会破坏别人感情做小三。胡说，少污蔑依依！你连路边的狗尾巴都不比，还敢和依依这种大小姐相提并论，真是不自量力。依依，虽然你之前已经答应过我，但是今天在民政局门口，我得让大家再次为我做个见证。你愿意做我老婆吗？当然。看到了，是浩博向我求的，你才是那个不要脸的小三。浩博，段浩博，你个人渣！你这么死缠烂打，不就是想要钱吗？这100万，我就当打发叫花子了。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还不赶紧拿着，这100万可是你这辈子都赚不到去。你说的对，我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会后悔的。妈的，给脸不要脸！一个大男人对女人动手，可笑吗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可是叶氏集团钦点的合作伙伴，段氏总裁段浩博。段不过是跟着叶家背后讨饭吃的狗官，也敢在我面前叫嚣！妈的，是什么东西？我就是那条狗的主子。你不会是想说你是叶家掌门人、叶家二公子叶景琛吧？没错，我就是。叶家二公子连我都没有见过，你竟敢冒充他，简直是不知死活！你们两个一起的？哦，我知道了。无双，你跟我分手就这么受刺激啊？找了个不三不四的小白脸来假装叶氏掌门人，要是被叶家知道，你们俩就死定了。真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两个人脸皮都这么厚。叶家掌门人叶景琛从来不对外用真实面貌，他难道是为了帮我入叶家的房？他难道是为了帮我入叶家的房？不过他说谎也是为了我，不如先帮他圆过去。叶景琛有幸被我父亲接见过，我可以作证他就是叶景琛。你这么吹显得我说的话也不太可信了。我不说你的话更不可信。你们俩在那眉来眼去干什么的？浩博，别理这两个神经病，后天就是叶家的晚宴了，叶家掌门人会亲自出席和合作方签约，到时候你就能见到你的偶像了。叶二公子从来不出现在公共场合，更不和陌生人接触。毕业你不是说你是叶家大小姐叶二公子的狗妹妹，那到时候你一定要牵线介绍我们俩认识。包在我身上。我什么时候也这样一个表妹啊？我倒是很好奇你们这帮吹牛
晚宴那天，叶二公子如果不搭理你们该怎么办？哪有你这个废物说话的份儿？他们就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毕竟像他们这种人一辈子都体验不到上层社会的生活。无双，我劝你赶紧把钱捡起来，拿钱滚蛋，毕竟像我这么大方的好男人不多了。段浩博，你也算男人，我无双离了你有的是人抢着要。你不是要和我结婚吗？啊？哦。为了躲避和首富千金联姻，竟然跟一个冒充首富千金的骗子领证，真是有意思。没想到和我结婚的不是浩博，而是一个刚认识的陌生人。不过这样也好，躲过了我妈为我安排的商业联姻。对了，还不知道他真名叫什么。啊，起来起来起来，别耽误我跟依依领证，走走走。真没想到，我为了这种人付出了三年青春。真是瞎了眼！那要恭喜你及时父母，还有救。今天谢谢你啊！过几天的晚宴是叶家专门为我准备的，到时候我可以让叶先生假装承认你是叶景琛的，帮你圆了今天吹的牛。我看要帮忙的人是你吧？晚宴那天我可以假装承认你是九州首富之女。让你那个趋炎附势、狗眼看人低的前任和他的小三无地自容。什么鸟儿故事？什么首富之女？短剧看多了吧？起开起开！要去哪儿？我送你。行了，租来车就别秀了，小心被蹭坏。您得这两天看到我租的车，这车上刻着我专属。我也有车，要不我送你？你这个座驾。倒是蛮朴实的，可别小瞧我的自行车，这可是搭搭为了讨好我爸专门为我量身定制的。他们本来还打算把车身制成纯金的，我怕太高调。打住打住，你是说全九州最大的互联网平台为了讨好你爸？我们都有座驾，各回各家吧。好吧，拜拜。对了，记得来叶家的晚宴。喂，什么？叶家的晚宴是给我们准备的订婚宴？我一定要制止这场商业联姻！我退婚。你稍等一下，现在有点堵车，马上我接你去晚宴。我已经到了。你胆子还真大，没有邀请函去晚宴会被人拦住的。你放心，我刚来宴会厅就跟首富千金难办，会有人带你进去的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自己家办的晚宴，我需要担心？喂，这人怎么这么执着在我面前演戏呢？我不会瞧不起他。虽然是我自己，也没必要非得进千金的人生。你好，请出示邀请函。我没有邀请函。没有？没有就滚一边去！是为我举办的宴会，我要什么邀请函？为你准备的，没错。你以为你是首富千金啊？没有邀请函就赶紧给我滚，别在这碍着我眼。你，哇，这不是无双吗？没有邀请函也敢往里面硬闯，被拦下的滋味怎么样啊？看你这副穷酸落魄的样子，真是丢脸。段总，您认识他？我当然认识，他就是一个被我耍了的三流医生。这是我们的邀请函。需要看吗？段总说笑了，乘客处啊吩咐过，合作方都是贵客，您不需要邀请函也能进去。看到了吧，这就是你我之间的差距。某些人呀，脸皮还真是厚呢。看我们家浩博搭上叶家心有不甘，居然还跟着来参加叶家晚宴。你哪只眼睛看着我是跟着你们来的？我知道你对我余情未了，但我们已经分手，死缠烂打这套对我没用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对你死缠烂打，你也太看不起自己。哦。我知道，叶家请了九州众多名人，其中不乏各界名媛少爷。莫非你是带着你那个骗子老公来组团拉客的？
我警告你，给我放干净点！哟，看来是被我说中了。要不你跪下来求我，我就带你进去。毕竟你们俩那点钱还是要留下来靠着营生的。居然敢打我！既然你管不住你自己嘴巴，那我就踢。无双，赶紧跪下给依依道歉，否则就别怪我不顾往日情分。情分？是我念在情分上饶你。若不是当初我被流氓尾随，被你攀抢救下，我又怎会爱上你这个要学历没学历、要家境没家境的凤凰男？如今我在背后扶持你成为亿万富翁，你居然跟别的女人一起过来背叛我们，要了你的狗命，就算是对你的宽恕。无双，你脸皮可真够厚的，明明是我扶持的浩博的事业，你个江湖野医哪来资源扶持浩博？韩冷，你干什么？把他给我抓起来！谁敢碰我？首富千金，死到临头了还要装？给我打，给我好好的打，打得越狠，奖励越多。是。你一个三流医生也敢在此造次？你要干什么？明天就去段子，好好收拾收拾你。你们谁敢收拾他？没事吧？说，你还真跟这个穷鬼混在一起？哟，你这个穷鬼老公为了给你出面子，挺下血本啊，连纪梵希最新款都穿上了。这穷老公不会为了攒件衣服钱去陪客做牛郎吧？你们脑子里装的都是屎吗？听不懂人话？你个臭牛郎说谁呢？他是我叶姐，就是叶家的少夫人，你们敢背我二人行，怕是不想活了吧？他是叶景琛，他说他是叶家二公子，你们俩认识他？他就是个屁！我就说你个小牛郎哪来这么大的本事？在我手上用的就是不听，现在他们俩面前被揭穿，太尴尬了吧？这陈文怎么培训起来的？连自己家的老板都……你不过就是无双花钱雇来的牛郎吗？竟敢直呼程特助的名讳！是想死吗？程文是我的助理，我想怎么称呼他的名字就怎么称呼，我让他往东他不敢往西。竟敢侮辱程特助，保安赶紧把这个下三滥拖出去，我收拾一顿。哎，看来还是得我亲自出马呀。你放心，既然我答应过帮你圆谎，就一定做到。给我电话。你说什么呢？我马上叫你们跪下给我道歉。程文，马上给我过来。少卿，有人来应聘。两个废物装的没完了。段总，接下来的场面可能有点血腥，要不你们先进去。做得好，我会给你当面圆谎。竟敢在叶家的地盘闹事，害得我们被责骂。两个废物，今天爷爷就让你们见识见识死字怎么写。小心。哥。程特助，他们就是一对装逼的狗男女。闭嘴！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站在你们面前的是今天晚宴的主角，你们是活腻了吗？是属下照顾不周，请责罚。下不为例。难道他们真的是？道歉，跪下。是我用力不慎太深，是我狗眼看人低，你怎么了？程文。你的人不认识我没关系，但不能冒犯他。是。小七，算了，起来吧。算你们走运。这叶二公子跟首富千金关系挺好，那怎么还让我给他找契约结婚对象呢？今天晚宴是叶二公子和首富千金的订婚宴。没错。全酒中只有首富千金才算得上大人物。今天就要见到这位大人物了。下面有请今天的订婚宴主角叶氏掌门人叶景琛和首富千金吴大小姐。
张主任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家那臭小子好像是有点感冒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家双双呀，也不是害羞了。反正是来和叶景琛退婚的，就没必要让他见到我们的样貌了。万一他不愿退婚，要对我死缠烂打，那岂不是麻烦？无双还不相信我是叶景琛，万一他发现我的联姻对象是大小姐，吓得暴露我俩的契约婚姻就完了。不能让无双认出来。既然主人公出现，我现在宣布我要退婚。你在那胡说什么？爷爷，什么？怎么这么巧？我也结婚了。你要气死我！你给我出来！景琛，爷爷，你看把爷爷都气成什么样子，赶紧去把婚离了，然后去找大小姐道歉。大哥，我说过了，我不会联姻的。你胡闹！也不知道保安把那两个冒牌货赶出去没有。还管他们干什么？我得趁机和叶二公子拉拢一下关系。叶二公子，我是段氏幕后长眼的东西，你没看见我跟老爷子说话？滚开！你没看见我跟老爷子说话？滚开！啊，是我不是师傅。这婚我说结就得结。这一二公子声音怎么这么耳熟？他是我叶景琛的妻子，就是叶家的少夫。他不是叶二公子，他是那个牛郎。竟然敢假冒叶二公子当众羞辱我，饶不了你！叶二公子，果然是你这个臭牛郎！这段浩博脑子坏掉了吧？竟然敢骂叶二公子是牛郎！他这种档次，肯定没见过叶二公子的真面目。你一个被女人包养的臭牛郎，居然敢扮演成二公子，混进叶家晚宴，简直不知死活！我正一肚子气，你们两头猪就送上门。我看你长得也挺不错的嘛，你这样的。该是你带头，臭丫居然敢打我！不仅骂叶二公子，还摸叶二公子，真是不知死。你装什么装？真当自己是叶二公子，是不是还想让人再把你拖出去？你再舔一个试试。一个吃软饭的还敢跟我较劲？我可是身价过亿的段氏总裁，像你这种下流，连给我提鞋都不配。你真是蠢得让我发笑。怎么，戳到你痛了？没事，少爷我大，只要你跪下把鞋给我舔干净，我就放你一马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惹怒我叶景琛。浩博，这个臭丫子，你居然敢打浩博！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可是叶公请来的贵宾。贵宾？什么时候贵宾两个字变得这么廉价？小小的段家也配做我们叶氏贵宾？你居然敢在这儿口是狂言，你信不信立刻找人把你带走。我看谁有这个胆子。是谁在叶家的晚宴闹事？爸，还不赶紧替我，就是你死丫子。敢惹我的女儿，我绝对饶不了。这可是叶家保安队队长，要么你给我道歉，要么你就别想离开这个地方。依依，你果然是叶家大小姐，连保安队长都听你的，我一定努力争取早日配上你。就是这个人在这里闹事。这段浩博犯病也就算了，叶家保安队长也精神不正常了。看来叶家二公子要血洗宴会厅了。是我，你能怎么样？臭丫子还敢在这怎么样？还不赶紧把他带下去，等他打一顿。咱队长女儿的意思应该就是咱队长的意思。看到了吗？敢在这儿跟我斗，也不看你配不配。你胆子不小，敢抓我。抓你又怎么样？你刚刚打我一拳，我现在就还给你。混账，蠢货，废物。不对呀，应该是打这个死丫子，打错了呀！闭嘴！你这个废物，
今天闯进大祸了，都害死我呀！啊，叶枫，属下无能，还请恕罪啊！叶枫，属下无能，还请恕罪啊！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叶家二公子？竟然是我的偶像叶景琛，他为什么会和无双在一起？这不可能！这段浩博想一心和叶氏打上关系，没想到却得罪了叶二公子，真是愚蠢的事情，真是活该。二公子饶命啊，是我瞎了狗眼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求您饶了我吧。饶了我吗？我给了你这么多次机会，你都不中用，现在后悔晚了。我叶景琛之所以不想用真面目去面对大众，就是因为我想低调，不要被像你们这样的臭鱼烂虾缠住。我是真的没想到，你们这些不长眼的蠢货竟然敢在我的头上蹦跶。今天当着众人的面，我宣布叶氏集团和段家的合作合同作废，并且永不合作。叶二公子这是对段家下了封杀令，和段家合作就是和叶家作对，我们大家都不要和段家打交道。好吗？现在怎么办？听说你是叶二公子的表妹吗？你怎么可能会不认识你表哥？妈的，贱人，你敢骗我！贱人！你敢骗我？不是的，我是远房的，我表哥一直不喜欢参加家庭聚会，所以我才会认不出来的。把我当傻子吗？还敢骗我？不是，我没有骗你，我和我的事情我可以解决。真的？啊！我记得，你听我说，你还要说什么？你居然敢瞒着我跟那个穷小子领证，你爸要是知道了，非得把你的腿打断不可。我没跟浩博领证，那么领证的是别人。什么？才一天时间你就换了个人，还闪婚？双双，你这不是胡闹吗？你到底还是不是我女儿？你脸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最近总熬夜。怪不得戴着面具。妈，好了，我真的没胡闹，我发誓，等我解决完这件事情，就向你和爸请罪，你就再放任我几天。妈，求你，真是管不了你了，自己的烂摊子自己给我收拾好，过几天拿着礼物去叶家请罪。收到。对不起爸妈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但是我一定要让这狗男女得到应有的报应。叶老爷，您怎么来了？老夫是向你来赔罪的。我那不孝的孙儿。您放心，我没有生气，我爸妈也不会生气。毕竟这场退婚的闹剧我也有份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我的时日不多了。什么？我是想亲眼看着我的孙儿有一个美满的家庭。我理解您的心情，但是婚姻大事强求不得，如果不是两情相悦，是不会要好结果。我们叶家有好多事你还不清楚，算了，当我没有说过。叶老爷，叶老爷，小九，爷，脉象紊乱，恍若无力，还伴随着呼吸急促。爷，叶老爷这中毒之兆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
不对，这是慢性中毒才有的症状，难道刚才叶老爷说的话另有所指？大小姐，你懂医术，你确定这是中毒？看叶老爷脉象，暂时没有大碍，这是叶家的家事，你不能贸然干涉。我也不确定。叶大嫂，我先带叶老爷去医院做个全身检查，我有事先走了。哎，大小姐，臭老头，你真他妈硬啊！给你下了这么久的毒都没死。叶大嫂，进来。叶大嫂，你能不能求求情，让叶二少放段家一马？凭什么？难道你不记得我们之间的感情了？要不是叶明轩是个朝三暮四的男人，我用得着去巴结段浩博？刚才叶二公子教训段浩博的场面真是大快人心。对啊，这段浩博落得被叶氏封杀的下场，真是活该。大小姐，是你？大小姐，这叶景琛能教训段浩博这样的烂人，证明人还不错，不如我提点他一下。我劝你提防点家贼，你爷被人长期下毒了。什么意思？看到我算你走运，明天去参加张兰若举行的慈善拍卖会，那里有救你爷爷的珍稀药材。小心出点。我把我知道都告诉你大哥了，你让他去。真奇怪，不过他声音怎么那么熟悉？给我查一下张兰若的慈善拍卖会。叶老爷会毒花，也是对今天的退婚刺激。怎么说也有我的原因。这药材还是我买来给他赔罪吧。赵青，通知张兰露，我要参加明天的慈善拍卖会。来来来，大家快点集合了啊！马上大人物就要来了，这快点啊！你们两个一会儿到大门口去迎接大人物啊，一定要让他感受到咱们的热情，好不好？服务一定要周到，明白了吗？你们两个24小时必须给我三拜。在拍卖会期间一定要密切注视大人物的行踪。大家在此期间一定要保持12分的精神，不能出一点差错。说明可是九州著名神医，而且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可得好好招待他。是哪个大人物？我也是知道，但肯定身价不菲。快点啊，赶紧的。啊！杨树莲的高定、爱马仕的包、C L的红底高跟鞋，天哪，全是大牌！我们要见到的大人物，肯定就是他。欢迎莅临兰若拍卖会，江景涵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无双，你两位认识？我曾在扁石医那边学过医，他来旁听过几天，我们算是半同门。谁跟你是同门啊？你不过是一个学术不精的三流医生吧？今天来参加兰若拍卖会的人，都是身价上千亿的，你穿着一个地摊货也敢来？真是自不量力。江景涵，那江家家主见我都得上来问候，你一个小辈有什么资格对我指手画脚？我江景涵是未来江州的掌门人，我江家掌握的是江州的命脉，
你一个学术不精的三流医生也敢对我江家不敬，我看你是活够了。江家大小姐，听啊，我们要接待的大人物就是他。三流医生，我怎么记得之前你和我比试的时候是你输了呢？你给我闭嘴，江家大小姐这么尊贵的人怎么可能输给你这种人？就是我们拍卖会随便一件宝贝都得上亿，像你这种穷酸货怎么可能买得起？你们也太可笑了吧，放着真正的大人物不管不顾，去迎接一个小小江家大小姐。大人物？你是什么大人物？会吹牛的大人物吗？一个骑着自行车出现的人也敢说自己是大人物，真是笑死人。是啊，穷酸货，你知道江家大小姐这包值多少钱吗？这可是价值百万的爱马仕，把你全家买了都买不起。别说这包了，今天就是这拍卖会，我说我想要，你们老板张兰若就会屁颠屁颠的送到我的手上。无双，你怎么这么能吹啊？你是不是跟牛魔王拜过把子呀？我还第一次见你这么厚脸皮的女人。大小姐您放心，这就把她赶出去。像你这种下等人根本不配来我的家。快放开。哎，等等，让他进去。像他这种人啊，根本就没有见过这么高端的拍卖会，让他进去长长见识，也长长教训。该长见识是你。大小姐您别生气，接下来的可都是九大洲的名种，等会儿我看他怎么嚣张。带路。当初张兰若说凭借此卡能够一元购买任意拍卖场里的东西，今天就凭眼睛证明。不过这可是个慈善拍卖会，我就花这点钱不太合适吧？张老板怎么回事？居然放一个穿着这么邋遢的女人进来。今天拍卖会将拍出一颗生长了300年的天山灵芝啊，估计也是想混进来一睹风采吧。张老板说今天有个大人物，说的该不会是他吧？有请九州江家大小姐江景涵入场。掌管九州医药的江家，原来他就是那个大人物。看来天神灵芝非他莫属了。这么爱出风头，那就让你当这冤大头做点慈善吧。不过是一个小小江家，至于这么高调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一个小小江家搞这么大阵仗，至于？你这个穷酸货，竟敢侮辱江大小姐！再敢口出狂言，我就让保安把你赶出去。看到了吗？像你这样的人都不需要我出手，就会有人抢着替我解决你。江景涵，我劝你低调点，免得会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倒是真的很好奇，你哪来的勇气在这里跟我叫嚣？我靠本事立足，我对自己自信不是很正常吗？不过江景涵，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，你拿江家名号在这里横行霸道，盲目炫耀，算惨了。这女人究竟是什么来着？敢这么跟江景涵说话？敢这么看不起江家的，这世上只有两个人，一位是江家一直想挖的神医双明，另一位就是九州首富千金。他看上去平平无奇，哪来那么大胆？既然你觉得自己很有本事，那我们就在这拍卖会上比，看看谁的本事更大。朕有此意。下面开始竞拍今天的第一件拍品，唐代官窑出土的三彩侍女一对，起拍价100万。150万。200万。220万。500万。这女人出得起钱？秋色，我警告你，故意抬价是会被赶出去的。1000万。1500万。这穷酸货装有钱人装上瘾了吧。2000万。龙毛也不能给这一只毫，先这样吧。怎么不加了？这次价高明显贵了，干嘛做晕大头？2000万一次，2000万两次，2000万三次。恭喜江大小姐。看到了吗？这才是有钱人。这兜里没钱的就不要在这大众眼瞅胖了。你戏这么多，不知道人还以为是你套钱。你第二件拍品《洛神赋图》起拍价2000万。咦，这不是我爸一直想要那张图吗？2500万。5000万。
一亿，五千万，一亿。你有完没完？你再敢乱喊价，让保安把你拖出去。我既然敢喊，就证明我出得起。难道我们两个接错人了？两亿，三亿，三亿五千万，四亿，四亿五千万，五亿。你这个穷酸货到底想干嘛？我看你就是根本出不起这钱，是故意捣乱。五个亿都够你这三流医生打十辈子工了。三流医生？我还以为他是什么大人，原来是来这儿捣乱的。要是出不起这钱，就趁早滚出去，不要来扰乱我们的会场秩序。保安，快跟我拖出去。江景涵，你不会是不敢交价了吧？看来被我猜中了。堂堂的江大小姐竟然会输给这样一个无名鼠辈，看来江家不做生意。十一，无双，就凭你也想跟我斗？有本事你就加价呀！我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想逗逗你，没想到你这么较真啊！不过没关系，既然你想拿全部家当挑战我的零花钱，那我就陪你玩玩。五十亿，五十亿，啊，五十亿！他怎么会有这么多钱？难道他是什么大人物？五十亿，就算是我江家也得好好想一想，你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钱？没人加价的话，用刷卡吗？这卡是全球至尊的黑钻卡。这张卡传说只有叶家掌门人叶景真和首富千金有。无双怎么可能是首富千金？他是骑自行车来的，怎么可能有钱？他拿的卡肯定是假的。无双，你要是真的有那么多钱，怎么可能在九州都排不上名号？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一样高调爱声张啊？我今日就是为了慈善而来，不像有些人自己没本事，就爱借着家里的背景在外边虚张声势，目中无人。你敢说我江景涵没本事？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！愣着干什么？上啊！听说首富千金喜欢微服私巡，我怕惹到不该惹的人。你宁愿相信一个不入流的下三滥，都不愿意相信这名副其实的江大小姐吗？无双，假扮千金的游戏我陪你玩腻了。今天我把话撂在这儿，你们谁要是敢帮他说话，那就是跟我江家势不两立。江家我还真没放在眼里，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。放开我。拿不出钱就赶紧滚出去。凭什么赶我出去？我说了我有钱。谁说他出不起？景琛，你是来找我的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谁给你出这五十亿？哇，今天无双小姐出的价，通通由我来买单。什么？雅儿公子怎么会被这种连累？景琛，你疯了吗？他就是一个谎话连篇的下等人，你这……给我闭嘴！我叶景琛的妻子，轮不到你来讲。这个女人竟然是叶儿公子的妻子。怪不得这么嚣张，原来是背后有人呐！你是叶家的掌门人，放着我江家大小姐不要，竟然要娶这么一个三流医生，你疯了吗？你真的是叶景琛？那我岂不是跟我妈给我找的联姻对象领证了？我竟然得罪了叶家少奶奶！我再说一遍，无双是我叶景琛的妻子，不是你们能欺负的。没想到我妈给我找的结婚对象这么有担当。五十亿一次，五十亿两次，五十亿三次，恭喜我们叶二公子。你怎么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？我告诉过你了。啊？什么时候？放心，我今天会帮你拿到你想要的东西的。怎么还演个没完？夫人，您特意为您准备的花茶。坐了这么久，您一定累坏了吧？您这真的。你刚刚也不是这个态度啊。走开。叶景琛，你只能是我的。下面是我们拍卖会的最后一件拍品，生长三百年的天山灵芝，起拍价一个亿。天山灵芝，终于等到今天的大宝贝了。这天山灵芝能让重病之人起死回生，女人吃了容颜永驻，男人吃了身强力壮啊！我今天就是倾家荡产也要拍下，一亿五千万，两亿，三亿，五十亿。这价格还怎么往上喊呀？一百亿！你傻啊，景琛，你没必要跟我争的。这灵芝我买来也是送给叶老公子的。我不需要。况且我老婆在这儿，请你自重一点。你说什么？
叶二公子也太不给江家大小姐面子了吧？看来这江大小姐是叶二公子的追求者。叶景琛，你别不识好歹。虽然你是叶家的掌门人，但是你别忘了，我江家掌握的那可是整个九州的医疗产业。难道你想让你爷爷死吗？什么时候你江家可以插手我叶家的事？你以为你叶家还是九州第二家族吗？我实话告诉你，九大家族都是因为你要跟首富千金联姻，所以才忌惮你。可就在昨天，首富千金已经和你退了婚，你们叶家已经跌落神坛。退婚首富跟叶家有什么关系？你以为退婚后掌管我们九大家族的吴老爷能饶得了你？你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跟我江家联姻。不是让吴老爷知道退婚后大怒，这九州恐怕要变天了。江家现在是九州排名第三的家族，只有江家和叶家联姻，这地方无价。原来叶老师的那番话是这个意思。我有钱有身材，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八里。我拿江家千亿资产陪你玩，你却不识抬举，去泡一个三流医生。我本来不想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面议事情，没想到你这么蹬鼻子上脸。你一个三流医生，今天能来这里，你都是靠着景琛的面子，有什么资格说话？看来江大小姐就是今天的大人，我得帮帮她。我是三流医生，那你呢？一个医学世家大小姐，连我这个三流医生的医术都比拼不过，真是让你笑掉大牙。江大小姐的医术可是获得镇魂认证的，你怎么敢这样说？当年一个路人发病，江景还为了显摆，抢着上前医救，结果不仅没能查出病症，反而加快病人出血速。要不是我及时赶到，今早就命归西天了。这世上只有一个人的医术比得过江大小姐，难道她是神医双明？一件多年前的小事还拿出来炫耀，看来你这么多年呀，真没有什么拿得出手的事，真是一个没背景没势力的下等人。150亿天山灵芝我要定了。林霜，你要是真的想装大款跟我比，就下辈子好好。200亿。一个下等人跟着叶二公子进来长长见识就算了，还妄想抢夺天山灵芝，别说200亿了，我看你没有叶二公子兜里恐怕连200块都没有了。年轻人，拍卖会上乱喊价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有我兜底，他想喊多少就喊多少，用得着你们在那指手画脚？叶景琛，我知道你今天来就是为了这颗天山灵芝救你爷爷的性命，但是你真的要为了这个下等人让我断了你爷爷的生路吗？不需要他兜底，这是我直言，在场诸位加起来，我也不放在眼里。这不都得了？你要惹起众怒，我也要下来。你放心，天山灵芝一定是你的，我保证。没身份、没背景的下等人，真是不知所谓。不过只是些井底之蛙罢了，哪知道我们的高贵，他们的低贱，是无知者无畏，简直是狂妄。今天来这拍卖会的呀，都是九州身价上百亿的名流权贵。你一个生活在尘埃里的蝼蚁，也敢跟我们叫嚣？我劝你现在赶紧跪下跟我们道歉，说不定我们还能饶你一命。否则的话，在这九州恐怕就再无你的容身之地了。听到了吗？跪下道歉，否则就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你们自诩上流人士，把人分成三六九等。其实你们才是最扶不上墙的烂泥。算了，我不玩了，我摊牌了。我拿1块钱买走了天山灵芝。1块钱？你得失心疯了吗？憋了半天，我还以为会有什么呢，就拿出来一张破卡片，真是笑死人了。200亿我投得起，没必要这样。穷酸货就是穷酸货，没钱就不要在这装大款。这是张兰若亲自给我的。他承诺，只要我拿这张卡，就可以带走拍卖会里任何一件宝贝。吹什么牛呢？这张卡，张大师只给过神医双明一个人，怎么可能在你这里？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双明呢？什么？他是神医双明？传闻，神医双明从不以真面目示人，他怎么可能是？不可能，双明一直是我的偶像，怎么可能是这个贱人？大小姐，您放心，他这是扰乱会团秩序，这里把他赶出去。有我在。看你谁的！我敢！保安，
我带你住手！属下见过神医双明。张大师，你终于来了。是我来晚了。张大师，你没搞错吧？他怎么可能是双明？你给我闭嘴！张大师，是这个女人不仅扰乱秩序，还装大牌，说什么要议员购。蠢货！神医双明不仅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更是九州第一神医。莫要说议员购，就算把拍卖会上所有东西都打包带走，我也冤枉了。你真是双明。当然了，干嘛骗？我既然得罪了神医双明，那我将就。你被开除了，并且以后在我张家所有产业都没有你们容身之所，还不快滚！完了，他真的是神医双明，被各大家族争抢的神医双明啊！我们不会惹祸上身吧？愣什么？赶紧溜啊！佳娜小姐，双明神医，是我江景涵有眼不识泰山，您就放过我们这一马。没想到江家都对你俯首称臣，这双明神医有这么大的本事？双明小姐的医术足以撼动整个医学界，所以江家家主一直对其笼络，想要将其收入麾下，不过却被江大小姐断了前路啊。你说我该怎么处置她？既然江大小姐如此，那就把刚刚喊的价钱操作，替我们付了这灵芝的钱。是个好主意，这样还能把庭先给有需要的人。江家主，谢过双明神医。快走吧。走。那属下就先不打扰了。这灵芝送你。这么大方。本来就是买给你的，你也不是生病了吗？既然如此，那就一帮到底吧。啊？景山，大小姐可是吴家的千金之女，你为什么不同意和吴家联姻呢？爷爷，我只是不想跟一个毫不相识的人迅速达成婚姻关系。那你现在结婚的对象就不迅速了？哎，景山呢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我这身子熬不了多久，你就不能让我看着你成家后让我安心的走吗？爷爷，你胡说什么？你也知道你大哥不靠谱，天天在外头花天酒地，现在叶家就剩你一个人执掌，我不放心呐。爷爷，我也不比那富家千金差呀，我还会治病呢。治病？你以为你是神医双明吗？你爷爷他真是神医双明。什么？我今天来就是给您治病的。你肯定是又找了个人来骗我。我才不信。爷爷，等我把您的病治好了您就行了。你干什么？我爷爷怎么样？和我判断没错，你爷爷是被人故意吓到。什么？叶老爷体内毒素正在攻破他的免疫系统，所以一直体弱无力。不过以我双明配置的药方，我保证不出一个月你爷爷身体就能恢复。太好了，谢谢您。时间不早了，我送你回家。妈，我和你爸考虑了一下，你必须和叶家掌门人结婚。当然也不是不行。什么？你同意了？太好了。妈，大小姐同意和叶家联姻了。叶景琛这时候约首富千金干嘛？他不会知道我身份了吧？还没准备好呢，不行，我得先套套他话。哇，爷，你居然能带我来圣龙餐厅，这可是只有被九州九大家族的亲属邀请才能进入的地方。你果然是叶二公子的表妹啊。一个小饭店而已，没什么大不了。如霜，
还真是你！你这种穷酸货，你敢来这种地方？怎么，这点钱你了？开门做生意的店，我凭什么不来？你，这是大小姐在订婚宴上面具吗？我说你怎么能借这么豪华的地方？原来是装首付千金骗我。我本来就是首付千金，不跟他装。闭嘴！你不过就是一个三流穷医生，你敢说自己是首付千金？你哪来的脸？正宫真是越来越不行，连你这种货色都能放下，真是扫兴。我也想问问，那么大的圣龙怎么会放进来你们两只臭草蝇？一直问问问你。看在叶二公子的面子上，就饶你一次，别得寸进尺。放心吧，据我所知，无双不过就是叶二公子的气业妻，根本不足为惧。我说叶二公子怎么会看上他呀？原来是个假，不像我们叶跟叶家是血亲。你是叶家血亲，我怎么知道？什么档次？你不过就是一个爱装货的三流医生，当然接受不到我们。我看爱装的另有其人吧，有什么能证明你是叶血亲？我用得着像你这个穷酸货证明吗？怎么，进去了？依依，你不是说你是这家店的常客吗？你快找个相熟的店员打他的脸。我不过是靠着我妈在这当保洁的关系才能进来，我往哪找人给我证明呀？磨磨蹭蹭干什么呢？不会又在骗我？我哪里骗你了？我这把店长叫过来。妈，你快来假装一下圣龙饭店店长。等着找死。小姐，您找我？这里有人质疑我的身份，快大声告诉他们，我是谁？哦，您是叶二公子的表妹，听到了？你笑什么？这就是你找来店长？废什么话？不是我找，难不成是你找的？你该不会想说人是你找的？真的？当然不是，谁会拿保洁当店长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你说。够了！依依都已经把人喊来给你证明，还想怎么样？段浩博，就算你是猪脑子，也偶尔用一用。你见哪家店长会穿着保洁的衣服来上班啊？我的合同还指望依依帮我，我可不能让我的关系破裂。我劝你早日解释清楚，否则迟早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依依，我还算了吧，你快给他们解释清楚。谁？我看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人是你，你不过就是一个凭借男人上脸的骚货，无资格对依依之手。你惹怒了依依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段浩博，你这个猪脑子配上你那双瞎了的狗眼，真是绝了！你拿狗屎当幌，我当初怎么会看上你？还好祖上积德，让我早日脱离苦海。全骂我是狗屎，这又浇起你这个首富千金的帽子。依依，找死啊！你赶快给依依道歉。该道歉的不是我，是他。张依依，你还真是撒谎诚信。之前骗浩博说叶家的合同是你签的，现在又谎称自己是叶家小姐。你那些拙劣的谎话说出口，难道不会心虚吗？你快撒谎了！你滚啊！是叶家小姐吗？应该不差这点钱。我哪有这么多钱？这个怎么办呀？你哪只眼睛看到是衣服碎的？我看就是你刚刚失手打碎的。你还真是会睁眼说瞎话。对，就是因为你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会失手碰碎？识相的话，你赶紧赔钱，不然我们就报警了。大哥，这是二十一世纪了，随处都有监控。这有监控吗？啊，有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圣龙餐厅啊，为了保障客户的权益，是不装监控的。没有没有啊，无双，这下我看你了。男渣男贱，真是绝配。不就是钱吗？本小姐有的是。全球只有两张的至尊黑钻卡，会在你这个三流医生手里。
吃完又想，肯定是假的。拿张玩具卡冒充黑钻卡，信不信我报警抓你？你又不是 POS 机，是不是玩具卡？刷一下不就知道了。到时候赔不了，我看你要怎么收场。该想办法收场的是你吗？我真奇怪，要是真这么喜欢钱，就自己努力去挣，干嘛非得假装自己是有钱人家的大小姐？况且，一个假货还能找到跟他一样虚荣的舔狗，真是好笑！你臭婊子，我忍你很久，没了叶儿公子，你屁都不是，我这就替伊来收拾你！哇，你敢打我，给脸不要脸！恭迎首富千金莅临盛隆餐厅。什么？他真的是首富千金？小姐，您别说笑了，你这卡根本就刷不了啊！这怎么可能？我就说你一个穷酸丫头，怎么可能首富千金？胡说！你别打肿脸充胖子，这就把那一巴掌还回去！还！好大的胆，还敢招惹我的妻子？盛老板，叶二公子。我是在替您教训他，他竟敢冒充首富千金！你怎么在这儿？难道你是首富千金？刚才影音播报是刷的您的卡吗？他的卡是假的，刷了他的卡根本就没有反应。你懂什么？千金大小姐来我们盛隆餐厅那是你的荣幸，哪有让他破费的道理？还有，黑钻卡本就不会扣费。什么？你是大小姐？我怎么可能是大小姐？那卡就是我在门口捡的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我就知道，一个三流小医生怎么可能是富家千金？叶二公子，这个女人满嘴胡话，她就是一个打着您的旗号四处坑蒙拐骗的下等人。什么三流医生下等？无双是九州著名的神医双名。什么？这么好的女人你都没有珍惜，可真是瞎了眼的狗眼。怎么可能是双明？我再警告你们最后一次，往后谁再敢欺负我的妻子一次，我就让你生不如死。他不会真的是双明吧？听说双明是个男人呢。果然，他又在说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来这儿和大小姐谈退婚的。谈什么？既然如此，我就把话挑明。我是来跟大小姐谈退婚的，不知道她抽什么风，又要和我联姻。就这事儿？而且我爷爷也在逼我和她结婚。虽然我们是契约夫妻，但我不想让你受到伤害。而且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也能成为真的夫妻啊。我的意思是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？当然愿意了。没想到叶景琛就为了这个拒绝了首富千金。当然还有我们身材气质俱佳的江大小姐，她简直就是瞎了眼了。那个女人可是神医双明。那有什么？如今您已经获得了国际医学博士，就算她再是，也比不过你们江家。明天我们叶家的家宴，我也会助您一臂之力，逼着叶景琛和她离婚，跟您在一起。到时候放心，我会帮你抢夺家产。不过，首富千金到底什么想法？你怎么还没睡？在等你和我说完。过两天是爷爷生日，会举办晚宴，到时候有很多人来，我把你介绍给大家。好啊。那就这样定了，早点睡。晚安。晚安。不对。啊？你应该说老公晚安。老公晚安。
不愧是掌管叶州命脉的叶家，没想到搞个家宴都这么气派。爷，如果不是你，我根本不会看到这么多九州的大佬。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你跟叶家的合作可以更紧。爷，幸好我当初没有选择那个废物，就算他是双明又怎么样？不过就是个穷医生，哪有你的身份高贵？知道就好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今天他就要被叶家赶出去了。什么？叶老爷子根本就看不上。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看一下我爷爷。哎，那不是叶二公子吗？他旁边那个女人是谁？听说大小姐今天要来，难道她就是大小姐？什么狗屁大小姐，她不过就是一个在街边骗老人钱的三流医生吧。原来是个穷医生。这种人也会来参加叶家的家宴？这家宴就是为了迎接我而准备的，不该来的是你们吧。他竟然说这家宴是为他准备的，可笑至极。无双，你也太看不起自己了，你不过就是一个为了钱和叶二公子结婚的贱女人，也敢来叶家的家宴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成少夫人了？你俩天天发挥女王牛，我最后说一遍，我无双最不缺的就是钱。你真能吹啊，一会儿说自己是双明，一会儿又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是武则天转世，九天玄女下凡呀？既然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可笑之极。是啊，双明明明是个男人，怎么可能是他这毛都没长齐的姑娘？我看你就是因为浩博抛弃你，心有不甘，所以才要假借神医的身份来欺骗叶二公子，想要山鸡变凤凰。你就别装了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了，神医双明，妙手医心，医术超绝，怎么可能是你？我第一次发现人还能丑坏到这种地步，你们两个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我们都听说了，双明是个男人，根本就不是你这个谎话连篇的女人。造谣还真是不需要成本，作为女性，你竟然丝毫没有怀疑，这传言是那些男人用心作祟你迷误的，反而质疑神医为什么不能是女人，就因为双明医术超群，所以不配女人来当吗？我跟你在一起三年，别人不了解你，我还能不了解你？你除了洗衣做饭还会干什么？你还敢冒充神医双明，我看你是双目失明。对，我之前的确是瞎了眼才会看上你这种狗男人。我们在一起三年，我为了扶持你的事业才甘心为你洗衣做饭，反倒是你拿着我行医赚来的钱开了公司，现在反倒诋毁我是个三流医生，吃着软饭骂着娘，你算什么？你少在这胡编乱造。我能成为现在这样都是因为依依，要不是他一夜加大小姐的身份帮我，我怎么可能拥有现在的一切？叶家小姐，叶家什么时候有小姐了？我也是第一次听说呀。胡说，你们要是有点自尊心，就赶紧自己滚出叶家，一会儿让叶家二公子把你丢出去。该滚的人是你。我来晚，怎么没事吧？叶二公子看起来跟他女儿感情很好呀。他该不会真的是叶二公子的妻子吧？我是不是警告过你？叶二公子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，无双就是一个谎话连篇的，他根本就不是双谋。您忘了吗？他就为了七号博所以才跟您闪婚的。我从来不讲，但你今天拿我和段豪博是在侮辱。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双明可是个男人，无双怎么可能是双明？宁可不要被他的花言巧语给欺骗了，他这种贱女人连给你提鞋都不配。你在质疑我？不不不，无双就是双明，张兰若大师已经证明，你们这群狗眼看人低的东西无可救药。今天我趁着我们叶家的家宴宣布，我要为无双证明，无双是我叶景琛最心爱的女人，是我叶家唯一的少夫人，谁敢欺负无双，就是与我叶家为敌，与我叶景琛为敌。
我和首富千金的婚姻作废。你还真是不给自己留余地啊！魏凌，我愿意放弃一切。胡闹！是叶大少。叶景琛，放肆！这婚姻大事岂能由你决定？你在这街上随便找了个破鞋跟他结婚，传出去，大小姐给我们叶家的面子往哪搁？不许你侮辱我的妻子！就算无双出身平凡，但谁规定爱情和婚姻必须与家庭背景为基础？更何况，无双不是一般人，他是可以救爷爷的神医双明。他就算是双明又怎么？我们叶家难道找不到更好的医生了吗？看他呀，就跟那些个拜金女一样，就想故意靠近你，飞上枝头便蹦。叶明轩，毕竟你是我大哥，我才忍人在此。你再敢侮辱我的妻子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叶景琛，你是被他灌什么迷魂药失了心智了吗？是你大哥，长兄如父，这桩婚事我不同意。你还做不了我的主，别忘了，我才是叶家的掌门人。叶二公子说的对啊，别说叶家，就连整个叶州都是叶二公子说算。看来叶二公子是非娶这个女人不可。那好吧，你既然不听我，只好去请爷爷了。何必劳烦长辈？大小姐屈尊同意了和你联姻，你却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了他的脸。叶景琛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江家大队江景琛，他怎么来了？江家可掌管着九州医药行业，正寻找双明呢。他不会是来给无双撑腰的吧？我叶家的事轮不到你来。你今天在叶家家宴上当众贬低大小姐的言论，已经传到了吴老爷耳边。你猜他会怎么对付你叶家？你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跟这个女人离婚，跟我江家离。江家是靠地下势力起来的，听说江大小姐心狠手辣，他们在金三角也有关系。大家都说宁愿得罪叶氏，也不要得罪江家。这么说来，江大小姐和无双也是死对头。她可是九州唯一一名掌门，黑白两道统治，无双这下完了。江景涵，你没事吧？谁说我爸要对付叶家？你爸？你的意思是，你是首富千金？是啊，无双，装装神医就算了，你还非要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找死！一个穷医生也敢在江大小姐面前造次，看你是活腻了。我是不是穷医生，江景涵你应该最清楚了。就算你是神医双明，又如何？我江家现在已经不需要你这个糟粕中医，国际医疗博士艾尔法已经同意跟我江家合作。至于你，还是滚回去街边给大爷大妈们看病吧。江景涵，你别太过分了，我不会跟我妻子离婚，更不会娶你。闭嘴！难道你真要看着我们叶家走向没落？大小姐，您别生气啊，我二弟他只是一时糊涂，最终我会跟你联姻的。我怎么会生自己未婚夫的气？我就喜欢他这股倔劲，这样的男人才配得上我。江大小姐居然这么喜欢叶儿公子。是啊，没江大小姐抢来的，这无双啊，你气喽。你是我江景涵看上的男人，跟我结婚是板上钉钉的事，你还是不要烦恼。土包子，我知道你跟叶景琛结婚是为了钱，不管他给你多少，我给你十倍，一千万，一个亿，只要你现在立马跟他离婚，我就赏给你。你还挺大方。那是的，上次在拍卖会上你让我当众难堪的事儿，我可不会忘。如果你现在跪下跟我磕头认错，我还能多赏你两千万。几千万对于普通家庭主妇来说几辈子都挣不着，既能避免得罪江家，又能拿到几千万，一般人肯定都会选择拿钱。吴双啊，看在你为我当牛做马三年的份上，拿着钱赶紧滚蛋！江大小姐你可是不值。吴双，你该不会以为叶二公子跟你结婚就是爱上你了吧？天真，他不过就是拿你当做联姻挡箭牌吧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你应该知道怎么选的。江景涵，你拿钱砸我，你还真是九州第一丑。说了自己多牛逼，结果就拿一两千万出来丢人现眼。
我都替你脸红。我这个人别的不多说，但要比钱多，你还真是撞枪口上。还有，我和我老公非常恩爱，不礼貌。你呢，麻烦就滚远点，别在这里碍眼。能抵挡住金钱的诱惑，难道他真的是手不亲？好，非常好。你不要以为你是叶景琛名义上的妻子，我就不敢动你。江景南这回真生气了，无双算是彻底了。这种垃圾东西，死了才好。江景南，无双已经是我的妻子，我不许你伤害。如果我非要动她，你能拿我怎样？慢着。叶爷，爷，这二弟擅自和一个婆媳。江大小姐放心，无双和我孙儿的婚事，我是不会同意的。但是无双毕竟救过老夫一命，请你看在老身的面子上，不要在我叶家晚宴上闹事。放心。今天看在您叶老爷的面子上，我绝对不会闹事。不过，我要让大家心服口服。刚刚他不是说自己很有钱吗？我倒要让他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有钱。树离，叶老爷，我听闻您刚大病初愈，正是需要调理的时候。这是来自珠穆朗玛峰的冬虫夏草，有延年益寿之功效，价值888万，特此献上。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价值800多万的冬虫夏草，而且竟然生长了百年，简直是件罕有啊！叶老爷，我听闻您喜欢古董，我特意为您寻来了距今600年的元青瓷。元青瓷，这在拍卖会上也得叫到2000万以上呀、啊！江小姐出手，真是大方啊！哈哈哈，难得江小姐还记得老夫的喜好，真是有心了。叶老爷。您是叶景琛的爷爷，那便是我的爷爷，孝敬您那是应该的。送的礼不怎么样，但拍起马屁来一套一套的。无双，莫非你送得出比这更好的礼物吗？5分钟，我最多让你再装5分钟，马上就为您担心很多可能。再装下去就输不了场。别说话，搞笑。当时在拍卖会上喊出100，我还以为你是什么大人，你不过是拿着张兰若的人情在那瞎叫唤吧？你嘚瑟什么？叶老爷，这是我江家送您的第3份礼物，位于明月山庄中央别墅一套。明月山庄，那是全九州最好的度假山庄啊，只有5套，随便一幢别墅都得好几亿。是啊，听说大小姐就在那里住着，一般人根本就没有购买资格。我江家送的这栋别墅啊，正是位于大小姐住处的隔壁，价值5亿。看来你们江家和叶家的联姻决心也不怎么强，就送一栋垃圾别墅不是这家了。你个穷酸货，除了会说大话还会干什么？江大小姐送的别墅可是九州最昂贵的别墅，你个穷酸货别说买了，就是想进也。我看你这个废物就是眼馋，赚钱的能力没有，说大话能力倒是比谁都强。无双，我真的很好奇，谁给你的自信让你跟我比？真正的富豪会缺别墅吗？不要送也送一座马尔代夫海岛。哟，这女的好大口气啊。马尔代夫的海岛，那是一般人能买得起吗？简直可笑。你吹什么呢？海岛，我看你是白日梦做多了，分不清梦和现实了吧。无双，我今天就让你看看我们之间真正的差距。我江家送的最后一份礼物，便是我们江氏集团5%的股份。什么？5%？江家市值已超1000亿，并且还在持续增加，这股份可是相当于叶家几辈子的保障啊！天哪，江大小姐出手实在是太阔绰了。叶老爷，只要你今天答应我和叶景琛的婚事，这股份便是你叶家的。爷爷。不能收，我已经娶了无双为妻，不能再娶江景涵。江景涵，张依依当小三起码是为了钱，你到天当小三，你是真的奸？你说什么？无双，你不过是借着叶二少的关系混进不属于你的世界，你狂什么呢？一个下三滥还敢收江大小姐和依依，我看你才是那个没人要的破鞋。
住嘴！看来我给你的教训还不够是吧？放肆！这个女人根本和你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现在又得罪了大小姐，和江家联姻是权宜之计。爷爷，景琛没有得罪大小姐，相反，他深得大小姐喜爱。什么？江景涵，我告诉过你，做人不要太高调。你送的那些垃圾，白给我的我都不要。你敢说我送的东西是垃圾？你送的东西声势倒挺大，但这些东西满打满算不过几十亿，对于普通人来说确实是天价，但对我无双来说不过都是垃圾。垃圾就不会存在。无双，你放肆！无双，你竟然敢把我送的东西毁掉，我要你死！惊喜，这个蠢货死定了！你竟敢把江小姐送到礼物摔坏，你简直是不知死活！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！我看谁敢动他！叶景琛，你也是放肆！你这样做是不是想彻底得罪江小姐？无双是我的妻子，她犯了错，我应该负责。不就是钱吗？我赔你。叶景琛果然是个可靠的男人。叶景琛，这些东西世间罕有，至少价值几十亿，你拿什么赔？不用他帮，我自己赔。就你送我这些垃圾东西，还想让景琛娶你？你简直痴心妄想！双，你完了！来人，给我拉出去，打断他的腿！奉大小姐之命，吴家前来送礼。这不是北方商会会长周谦吗？张叶两家在他面前简直是匹夫汉树。千年天山灵芝三根。千年天山灵芝还三根？唐代官窑出土的三彩侍女一对。唐三彩，这可是国宝级的文物呀。双彩珠链一条。双彩珠链，这不是被英国皇室的人已经拍走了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马尔代夫海岛一座。马尔代夫的海岛，天啊，这出手也太阔绰了吧！还真是海岛，难道真的是你送的吗？还有，北方商会1%的股份。什么？北方商会，那可是掌管着全九州60%的商业。这才是大手笔啊！不愧是吴家，你出手就是上百亿啊！这哪是送礼啊，简直是把叶氏送上天呐！这难道真的是那个无双送的吗？这也太夸张了吧！不是说无双是个穷医生吗？他这样都算穷，那我们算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无双，无双怎么可能会这么好命给我？无双不会真是那个大佬吧？我竟然跟这样的大佬抢男人，我真是不想活了。无双，为什么你会拥有这么多财富？难道你一直都在骗我？我从来就没想骗过你。明治局那天我就告诉你了我的真实身份。那些礼物原本也是为你准备的，可惜你不配。什么？无双难道真的是大小姐？不可能，无双她怎么可能是大小姐呢？赵会长，这些礼物是您送给叶老先生的，对不对？跟他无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对不对？闭嘴！谁准你质疑大小姐的？无双真的是首富千金。叶老爷，这些呢都是我们大小姐送您的贺礼。谢谢赵会长。但同时，我们吴老爷让我给您带句话，
赵会长请讲。吴老爷说，大小姐肯屈尊下嫁，那是你们叶氏的荣幸。叶家掌门人竟然当众驳了大小姐的面子，那就是当众和吴家作对。维护了大小姐的面子，大小姐肯定要夸我了。既然话已带到，王爷，什么意思？哦，对，我忘了，我爸不知道和叶景琛领证的人就是我。好啊，你居然敢骗我们说自己是大小姐！赵会长可亲口承认了，大小姐另有其人。你哪只耳朵听到他说大小姐另有其人了？吴双，你就别再狡辩了。赵会长说得很清楚，吴老爷因为叶二公子和你这个穷酸货结婚，退了大小姐的婚事，发怒。我就说你怎么可能会送这些贵重的礼物？原来是和赵会长有一腿。我刚刚可亲眼看到了你俩眉目传情。啊？二弟啊，这就是你找的你。叶景琛，你完蛋了，得罪了吴老先生，这下就是我也救不了你了。你这个不孝孙儿，气死我！这赵会长是何等人物，就算是我们叶家也得对他毕恭毕敬，而你这个女人居然假借赵会长的身份冒充那位大小姐，简直是不知死活！你这个废物，我差点以为你真有点本事，不过就是装腔作势吧。哎，干得不错，差点就让他给骗了，好样的！谢谢江大小姐夸奖。叶景琛，我现在对你啊是一点心思都不敢有，只可惜了这个废物，他还以为自己嫁给你就能高枕无忧，只可惜他不知道，那位大小姐只要动一动手指头，就可以碾灭九大洲任意一个家族。既然如此，我倒有一个好办法。这吴老爷生气的对象是我二弟，不如借此机会更换我为叶家掌门人吧。你说什么？混账！叶景琛犯了这么大的错，难道还让他继续留任叶家掌门人吗？看来叶二公子要下马了。你怎么敢说出口的？叶景琛，这下你还不同意和我结婚？他为什么不肯？以你现在的风评，怎么掌管这么大一个家族？让九大洲任意一个家族知道你在这搞破鞋，他们谁愿跟你合作？你们还真是有眼无珠啊，一点小误会就让你们丑态百出。我们叶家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不都是因为你吗？你还敢在这大放厥词？吴双，你看你让叶二公子得罪了多少人，你就是个祸，跟谁谁倒霉。妈的，我差点被你给骗了，你三番五次的冒充大小姐，今天又当着这么多人面冒领礼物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都给我闭嘴！惹怒大小姐是我一个人的事情，和无双无关，我不会因此和无双离婚的。混账！混账！一定要把这个破鞋领进家，然后看见我们叶家走向没落吗？叶大少，我看想让叶家亡的另有其人吧。你说什么？通过最近我给叶老爷的治疗，我发现了不少东西，你想听听吗？叶老爷得病，根本就是有人蓄意谋害。什么？你敢下毒啊？放屁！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爷爷身子骨一直很弱，像他这么大的年纪，生个病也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叶老爷卧床不起，是因为有人在叶老爷的饭菜里分批自下了毒药。叶家守卫森严，别说是人了，连只老鼠都进不去。这难道不是叶家出的家贼吗？你这姑娘说话可得注意啊。那又怎么样？你抓到下毒的人了吗？要是没有抓到，就不要在这里信口开河。我看你现在就是自己当不了叶家少夫人，在这找事儿呢。你说
事到如今你还想咸鱼翻身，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一群鼠辈，就算景琛一无所有，我也会给他。更何况他值得坐在叶家掌门人的位置上。不是你一个破鞋有什么资格对我们叶家评头论足？如果我说我有凶手下毒的证据，无双，装了没完了，你不装逼会死呀！凭你，也能找进证据？莫冲首富千金的事情刚刚被铲除，现在又开始装侦探，真够没劲。叶大少，你应该认识这个。我怎么知道？这是三氧化二砷，俗称砒霜，长期下药会致人体虚无力，直至死。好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这就是在你卧室中。胡说八道！你这就是在栽赃陷害。爷爷中毒，明明是氰化钾。跟这砒霜有什么关系？对，你说的没错，爷爷中的确实不是砒霜的。我就说嘛，你一个三流医生又在这里胡咧咧啊！你到底想说什么？爷爷中的确实是你说的氰化钾，但是检查报告只有我知道，叶大少又如何得知呢？我瞎猜的。敢问叶大少，化学药品那么多，又是如何精准猜到的呢？叶明轩这么疼，连他自己爷爷都做饭，这下他逃不脱了。嗯，大哥，我终于明白，就因为爷爷拥有推绿叶家掌门人的继承权，你就不惜毒害爷爷了。蠢货！这下子，你就去找警察说。爷爷。爷爷，你要相信我呀，真的不是我。爷爷，大哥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？那日的夜飞宴，原休息间，你所说的一切我都听得一清二楚。臭老头，面子你们硬，想这么久的意思。本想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没想到你胆大包天，愈加张广。明轩，你去自首吧。我们前面说好了，你放过我。滚开！依依，我放过你了，你放过我吧。岂看我才不认识你呢？这什么意思啊？既然你们俩都不想让我好，那就都别好了。张依依，一个被我玩烂的臭婊子，只有你段浩和我。小莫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她不是你表妹吗？表妹，她爸是我们夜市保安的保安队长。他妈不过就是一个臭保洁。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你个臭婊子又骗我。我们接到报警，你涉嫌杀人未遂罪，跟我们走一趟。叶景琛，你别以为好日子到了，你得罪了吴家，死期到了。我的亲哥哥竟然这么想让我死。放心，你还有我和爷爷。姑娘，谢谢你啊，不是我不认可你，你也看见整个九州只有吴家说了算，如今我们叶家也骑虎难下。爷爷，我真的是手无千金。爷爷，吴家的事情你自己会解决。我会和我爸好好解释的。看到了吗？现在能够帮助景琛的人只有我。你一个下等，哪儿来的滚哪儿去。江景恒，我说过，
我跟无双是不会离婚，更不会娶你。谁给你的胆子和别人结婚？你又是哪根葱啊？小小江家大小姐，你敢在我面前放肆，你看自己够不够格？这女人居然敢打江家大小姐，她是不想活了吧？你敢打我？我就是首富千金江家大小姐。你是首富千金？这是吴老爷的令牌啊。见过大小姐。见过大小姐。见过大小姐。都起来吧，大小姐息怒。这人谁呀、啊？冒充到我脸上来了。早就听闻首富千金屈尊来到叶州，这下终于见到真面目了。作为九州第一名媛，大小姐实在是太低调了，至今都没有任何媒体拍到过她的真脸。怎么感觉气场有点弱呀、啊？你找死别来惹我们！要是惹怒了她，整个九州都挡不住她一根小拇指。大小姐，你就是跟叶景琛结婚的女人，这又怎样？无双，你好大的胆子呀、啊！真正的大小姐已经站在这里了，你还不赶紧行礼？她说是，你们就信？她好像知道些什么。无双，你死到临头了还不知悔改？大小姐都已经拿出无价令牌了，你还敢嘴硬？大小姐，他就是一个爱说大话的穷医生，您就当听了笑话。我是段氏集团的段浩博。久闻大名啊，您果然跟传闻一般美艳动人。狗男人，你变脸还真快呀、啊！还想扒你大小姐，眼看你配不？关你屁事！你一个保安女郎还敢冒充真神？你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！真是蛇鼠无。叶景琛，你就是为了这个女人跟我退婚？大小姐。之前的订婚宴上，您同意退婚了。我反悔。像他这种女的，也配跟我争男人？糟了，我可不敢和大小姐争男人。大小姐，我就冲着这个皮囊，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，马上就离婚。看来你今天又要被抛弃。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嫌贫爱富啊？你凭什么这么自信？你也看到，今天在场的各位都是九州有头有脸的大人，面对吴大小姐都要俯首称臣。跟你这种下等人相比，任何人都会选择高高在上的大小姐。不是，我们就看看他到底会选谁。我不会和无双离婚，吴家可是九州第一豪门，叶锦城糊涂啊，也是要完了。惹怒了大小姐，我怕九州此后再也没有叶二公子了。若非当年二公子伸出援手，我或许现在还在百里滩。哎，大胆，你竟敢忤逆我这个千金大小姐！大小姐，婚姻大事是我个人的选择，与叶氏无关。你是在质疑我的选择吗？小小叶谁敢跟我作对？好，我今天就让你们看看，惹怒我们吴家是什么样的后果。我在此宣布，从今天起，叶氏与我们吴家势不两立，对叶氏产业尽数绞杀，以儆效尤。我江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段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林氏集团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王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刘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对不住了，叶二公子。我赵氏集团愿为大小姐马前卒，封杀叶氏。在场的哪一位没有受过叶家的冒犯？
现在却成了缠我叶家的刀。这就是你得罪我的下场。叶景琛，当初在拍卖会上，你当众下了我江景涵脸面，那个时候你就应该想到会有这么一天。江景涵，是你自作多情，一直逼迫景琛，还敢倒打一耙。你叶氏都快覆灭了，你还是赶紧想想怎么找下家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你们叶氏在九州已经称霸太久。二公子，商场如战场，利益当前，还谈感情，太幼稚了。好一个利益当前。叶景琛，你现在后悔拒绝我了？我叶景琛遵从本心，绝不后悔。好，我就要看看你到底有多大的能耐。该死，我本来只是想吓唬一下叶家，事情怎么会闹成这样？我干爹应该不会知道这件事儿吧？哎，滚开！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走。景琛，放心，这些事与你无关。我当然放心了，因为这就是个笑话。什么？我和你打赌，你叶家不仅不会没落，反而会和吴家平起平坐。别开玩笑了，我知道你不想让我担心，但是也不用。我是认真的，明天你就知道了。我去拿电话。赵青，你干的什么好事？怎么了，大小姐？和叶景琛领证的对象是我。啊？是江家给吴老爷通风报信，说二公子当众退婚的呀。奸诈女，通知九州各大家族，明天我邀请他们参观吴氏。收到。还有，给我查一个人。景琛，这次我要让你赢。大小姐，您去哪儿？我送您吧。那就利用一下这个蠢货吧。我今天走得急，没有带佣人，那你就送我去叶州最大的酒店吧。妈，什么事儿？什么？大小姐要请我们去她吴氏？大小姐，你也太客气了，不就是送您回趟酒店吗？您居然要请我去吴氏参观？公司而已，明晚带你去长长见识。那可太谢谢大小姐。那明天晚上我送您一起过去。这就是大小姐您的公司呀，这么豪华，不愧是首富千金。这不过就是吴氏旗下一个分公司而已，不值一提。我能来这儿啊，全都是仰仗大小姐您。哎呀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知道就好。无双，你来这干什么？那就是个穷医生，怎么能放这么豪华的车上下？说，您以为你凭借着叶家二公子就翻身变凤？大小姐今天邀请我们九州各大家族，肯定是来向叶氏集团讨伐的。你们俩已死不远。你怎么不记得我给你发过邀请函呀？识相的话，你滚！你有没有搞错？怎么能放他进大小姐的公司？是啊，他连邀请函都没有，凭什么进去？他不需要邀请函。凭什么他不需要邀请函？他不就是叶景琛的老婆，叶家已经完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敢对那位姑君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你们知不知道他是谁？
竟敢辱骂大小姐！哎，算了，这两个保安可能是新来的吧，你们还是先进去吧。我们家大小姐今天心情算你们小。既然有邀请函的话，就进去，对那位放尊重点。你们两个臭婊子，等会有你们好看！真是神经病。叶景春还敢来大小姐的公司，他不是已经被大小姐下令封杀了吗？是啊，估计是想来让大小姐挽回一面的。我看以后还是不要跟他合作了，免得被大小姐误会。该怎么说呢？各位大老板还真的懂得审时度势，昨天围在我面前求我谈合作，今天就避不如蛇蝎。叶先生，如今的叶家一日薄西山，你还摆着叶二公子的谱吓唬谁呢？瘦子落魄倚老卖，就算是吴家要封杀我们叶家，我们叶家也不是你们可以比的。小子，你还是收敛点。现在的社会都是看人脉、看资源，如今各大家族都不和你叶家合作了，你还有什么底气张狂？我叶景琛一直靠的是我自己，在座的各位哪个敢出来跟我比比能力？你是李家长，是又怎么样？我记得你们李家是依靠出口贸易才拿到这九州排行第七的公爵，但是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们叶家掌握着九州整整 70% 的港口，你们李家想出公爵还要问我们？就算你掌握港口如何，现在铁路航空那么发达，还要奉承你吗？你说的没错，但我们叶家能成为这九州排行第二的家族，你觉得靠的是运气？叶二公子当上了掌门人以后，叶氏集团不仅市值增长30%，可见此人非同一般啊！我叶景琛能提升我们叶家的排行，也能让我们叶东山再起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我们怎么了？这不是叶医生娶那个穷医生吗？他怎么来这里？简直不知所谓！等会大小姐来了，看到叶景春怎么收场。赵青，你们一会儿可千万别忘了自己说过什么。你一个借着嫁给富豪快乐阶级的下等人物，有什么资格跟我们之间在同一个地方？赵会长，我看还是先把他赶出去吧。赵会长可不会赶他出去的，我听说他是赵会长的姘头。原来如此，那叶儿公子是捡了个破鞋当老婆。我劝你把嘴巴放干净一点，听懂了？别急，等人到齐了再上菜。你要求干什么？放心，这次让你光明正大的赢。好你个夏三郎，居然还敢跟着我们来这儿！赵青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人终于到齐了。你好大的胆子，昨天教训你没够是吧？吴静香，我劝你少说两句，免得等我死得太惨，二叔要找我算账。胡说八道什么？谁是你二叔？一个下等人居然敢坐大小姐的位置，胡说！你居然敢当着大小姐的面篡夺主位！我说了，我无双才是首富千金。赵青，开始吧。今天召集大家过来是为了澄清一件事情：叶景琛先生是吴氏集团大小姐无双的丈夫。说，白日梦还没醒吗？闭嘴！无妨，接着读。叶家退婚一事也已成雾，
叶景琛叶二公子已经得到了吴老爷的认可，将代替无双小姐接管吴氏集团的一切业务，成为吴氏集团的首席执行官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这女人真的是首富千金。你真的是首富千金？当然了。赵队长，说笑呢，他怎么可能是首富千金呢？首富千金不是这位。吴景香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你敢冒充首富千金？我没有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当真是首富千金吗？我从来没有说我自己是首富千金，我只是说自己是吴家大小姐。一个被我二叔不知从哪里弄来的干女儿，也敢说自己是吴家大小姐，你胆子不小啊。不可能，你们肯定都在骗我。赵会长，不要为你的情人发这么大的火吧。你放我这东西。吴老爷好。好你个狗东西，竟敢侮辱我的女儿。来人，把这个狗东西拖出去，双腿打断。无双，无双，我错了，无双。爸，你怎么来？我再不来，你就要闹翻天了。不是误会吗？好大的胆子啊！敢冒充我吴清的宝贝女儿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是吗？敢我命令，将此人逐出吴家。带走。你就是叶景琛，正是。我都听说了，在我女儿隐瞒身份的时候，你不但不嫌弃她，反而为了她跟众权贵作对，连我吴家的命令都敢硬抗，是个男人。谢谢吴老爷的认可，双双是我的妻子，保护她是应该的。看来你妈的眼光不错。明明是我眼光好才。女婿，我认了。你们侮辱双方的话，我可是全都听了。我女儿可是千金之尊，举世无双，就凭你，也敢造次？你们侮辱双方的话，我可是全都听见了。我女儿可是千金之尊，举世无双，就凭你，也敢造次？算了。不知者无罪，这里由我定夺。好啊，你现在也长大，也该担起责任了。剩下的就由你来处理了。看来我爸挺喜欢你。还不是因为你喜欢我。对不起，大小姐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对不起，大小姐。下不为例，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办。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记得，第一次你就是骑这辆自行车和我在名城局领的证。那我们就趁热打铁，把流程补齐。什么流程？拍婚纱照。问什么？快上车。你带我。对啊，这可是我为你准备的专座。叶公子，请上车。我们结婚了。我和首富千金结婚了。